来，我敬你。来，我给你划。好啊，好啊。八匹马，七巧。你说的七巧。大爷，你说的七巧。来，喝酒。不要老是七巧七巧，肯定你输。你不懂啊。七巧七巧，七夕鹊桥会。金风玉露一相逢，便胜却人间无数。两情若是久长时，又岂在朝朝暮暮。两情若是久长时，又岂在朝朝暮暮。来，喝酒。来，我来倒酒。我敬你。吃点菜吧。您真是好酒量啊。这位小哥，要不要进来这挑一个？是啊，来呀、啊！我请客。来，来呀、啊！来，不要客气，坐。坐啊！来，啊、我们喝酒。嗯，好。来伺候那位小哥。丁毅，跟我回去。哎，公子，坐一会儿，我陪你喝酒啊。喝酒啊！你们谁要活得不耐烦，就留下来。哎呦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哎呀，大爷怎么了？有话好好说嘛。出去。一个都不许走。丁毅，你跟我回去吧。阴山之战，胜败未决，你不需要这样糟蹋你自己，应该好好振作起来才对。这位小兄弟，坐下来陪我喝两杯，醉不归，怎么样？你不需要在我面前装疯卖傻，我知道你根本不是这样子的人。走，你跟我回去吧。哎呦，你这个人真是扫兴，哎，吵死了，知道吗？大爷不在这喝了，来来来来来，小宝贝儿，咱们换个地方继续喝啊！好啊，来来走好啊！哎，小心点啊！哎，大爷，你小心点啊！罪由你，到时候你怎么跟绿袍一决死战？你听好，阴山之战，我要亲手了结绿袍的狗命，我要一战成名，让全天下人都知道，我了结了当今两大武林高手。你做梦！我搞垮了我自己，就等于是搞垮了你。你占有了我的躯壳，不过就是一副行尸走肉而已。来，我倒要看看你怎么去打败绿袍。找死！来，你想逼死我啊？
来，动手啊！害怕了是不是？原来阴山天尊也有害怕的时候啊！嗯，来啊，动手啊！杀了我！来！我求求你，帮我救救丁颖吧！丁颖，他怎么了？丁颖他误吞天尊魔种，现在阴山天尊已经在他的体内借体重生了。哼，那倒好了，下回我见到他，可得尊称他一声祖师爷呢。你是来求我把丁颖体内的天尊魔种除掉吗？是的。我请求你，花妖姐，你帮我救救他吧。哼，少跟我称姐道妹的，我跟你可没这个交情。再说，我是阴山四大护法之一，就算我有办法，我也不会帮你的。花妖姐，你知道我对丁颖的感情，我求求你，看在你我都是女人的份上，你帮我一个忙吧，我给你跪下。有一个，就是把丁颖杀了，你做得到吗？不，花妖姐，我不能看着他死，你帮我想想其他的办法吧。这是唯一的办法，你做不到，我也没辙。花妖姐，我求求你救救他吧，救救丁颖吧。